啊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开始了。不要往里面走，穿过来。是泡一面的，哇！哪有泡一面啊？海鲜蛋是我。那边也有。像你看那边。然后我们俩就升旗了。嗯？要不要去升旗？升旗呀，几点升旗？时间怎么样啊？没有查到吗？明天早上几点升旗？是等下几点升旗？电视上应该会讲。我感觉到没有去年的好看了。然后这个就是环形烟火，环形啊，圈的，对啊。去年是这样的。去年是。今年是法国的，去年我是我们中国。那应该环形。它每一个各有不同。你有看到上面那个在喷吗？你这个可以拿下来，不是很冷。好神的环形。旁边大楼还没有放啊！去年旁边大楼都有放。结束了。结束了。Happy New Year。2013了。2013早时。